Hello， 各位斗士们，我是 Roy， 欢迎来到 Arena。那今天我们要做的就是这个324新出的工具的开箱。那至于呢，它有什么功能呢？那我们就话不多说，开始今天的影片啦。Let's go。OK， 那大家这边可以看到呢，我们这边有这个我们这次要开箱的工具。那这边呢，我们放了3个工具。那其实呢，这3个工具呢，为什么要放在这边呢？只是告诉大家说，这一样东西其实就已经包含了这3样里面的大部分90%的功能了。OK， 那所以基本上呢，这个可以称之为是他们这个所谓的3合1工具了。OK， 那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来看看怎么使用。OK， 那我们首先呢，就先看看这一个。那这边当然大家也可以看到呢，这个它这个位置呢，其实呢就是拿来给我们做所谓的直轴器的。那这个呢，基本上呢，它就是利用跟像这个一模一样直轴器的原理呢，去制作的这个上面的这个位置。OK， 那唯一的分别呢，就是在于呢，它这个直轴器呢，它里面呢还有跟这两个垫片。那这2个垫片呢，其实就是给不同尺寸的轮轴去做你所谓的修正，然后之后呢，可能你细一点或者是粗一点轮轴，它有不同的尺寸，让你去做这个。当你在使用这个直轴器的时候呢，你可以改这个所谓的尺寸。那这个呢，当然它已经是一体成型的啦。那所以呢，它这个基本上我相信它这个应该用的也只是说，就是普通的我们比较常用的尺寸呢，它就直接设定的这个样子啦。OK， 那所以呢，这个就是直轴器的部分，那就是这一个啦。那这个呢，大家可以看到呢，它这个锁这个螺母的这一个工具呢，其实最主要是看中间这个位置啊。如果大家可以看到的话，这边有个洞。那其实这个洞呢，它就是拿来干嘛呢？它是拿来测这个我们所谓的轮轴是不是直的，那就所谓的验轴器啦，就是这个中间的这个孔位。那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中间的位置呢，有一个孔洞。那就是基本上呢，就等于是取代了这个中间验轴器的这个位置。OK， 那所以中间呢，我们是可以拿来作为这个验轴器去作为这个测试的。OK， 那再来呢，就是这一个了。那这个是干嘛的呢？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我有个装胎器。那这个装胎器呢，其实它就是属于就是我们拿来做这个辅助的时候的这个装胎器的工具啦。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轮胎放上去，然后跟轮轴就是安装上去之后呢，使用这个装胎器呢去安装它，然后这个呢，它就会把轮轴卡在这个位置。那所以你在中间在压的过程呢，它不会因为中间是空的，所以轮轴会产生这个歪的这个原理啊。所以呢，它这个呢，基本上看到底部的这个位置呢 ，OK， 那基本上就是一模一样的一个设定了。OK， 那这就是为什么呢？我说它这一个工具呢，基本上就是包括了这边90%的功能啦。所以呢，你有了这个，那基本上这个3样的功能呢，你就基本上全部都有了。好，那这个呢，当然了，如果说是最好的话，因为它这个是单卖的啦，那就是这样子单卖的。那所以如果我个人是觉得，如果说是最好的话，是能够跟着这个装胎器一起去使用。那这样的话呢，这个辅助器的位置呢，就不会是浪费掉。那当然，我觉得这样子是最好的一个搭配。那当然了，如果说你是已经买了这3个的朋友的话呢，那当然你也不太需要再去多花钱买这个东西。那如果说是还没有买的朋友呢，这个肯定是你最好的选择了。OK， 那今天的影片呢，基本上呢就到这里了。那在这边呢，我还是要讲一下说，这个其实对于我们这些常常比如说可能偶尔比赛或者是玩的朋友呢，工具东西特别多。但是呢，我其实最欣赏324的地方呢是，它常常会把很多东西，哪怕像之前我解释的那个开箱的那个 MS 切割器，它也是把很多不同的功能全部合而为一。那这个呢也是相同的道理，3个功能合而为一。那这样的话，我们也不用带这么多。就比如说这个，你就这样子带了就好。这3个呢，基本上你就可以省去掉这些工具箱的位置啦。OK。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了。如果喜欢我影片的朋友呢，麻烦按赞、订阅、分享喽，谢谢。喜欢我影片的朋友，记得要按下这个小铃铛哦。那下次有影片更新的时候，你会第一时间知道。谢谢，我们下次见。